朋友们，大家好。10月3日早上，我从法兰克福国际机场坐火车到科隆机场。下车之后呢，我沿着这站台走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电梯的右边这里有乌克兰的国旗，看到了吧？好，我们下去。还有新的发现，沿着这电梯往下走，在前方，在地上呢又有乌克兰的国旗。我们看看写了什么。德语词是接待的意思，然后呢，俄语或是乌克兰语是欢迎接待，就是箭头的方向。好，我们沿着箭头方向继续往前走，到处都是接待，然后呢，就是上面就是乌克兰语或是俄语，欢迎接待。我们继续往前，这整个火车站就是写得明明白白在地上啊。欢迎接待，对吧？上面是乌克兰语，下面是德语。我不知道德国人看到这有什么想法啊？我又停下来给大家看看，对吧？大家回忆一下啊，我刚刚下火车之后，在那个电梯前面有那个国旗，乌克兰的国旗。上面什么字都没写，我觉得这国旗呢是德国的 NGO 贴在那里的，他们不敢写什么，因为怕德国人反感，我估计啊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，你看，整个火车站的大厅里面呢，都是隔几十米就这样一张，相当于一张贴纸，在地上，以便呢乌克兰来的难民他们知道往什么地方走。我们跟着箭头的方向走，我们看看到底那个接待乌克兰难民的地方是什么东西，或是什么机构，什么 NGO。大家注意啊，乌克兰难民来到德国之后，他们能够得到的很多所谓的那个福利，比德国本国人他们每天辛辛苦苦工作还要多。因为德国人特别低薪的人，他们辛辛苦苦的工作，到头来一个月可能拿到手就是1000多、1200、1400欧元，要自己交房租，自己买医疗保险，自己买所有的东西。好，我们出来看看，我们一直往前走，前面呢就是接待乌克兰难民的地方了，看看是什么机构啊？在那个围栏上面写着，它是一个那种教会的机构。Johanniter 教会的机构，当然可能还有其他的机构啊。这货车我不知道干什么的，也许呢跟那种乌克兰接待的无关，可能他们只是货车而已。对，主要就是这个，它是教会的，他们有拿钱的啊。Welcome Center 就是欢迎中心的意思。欢迎中心，我们看看上面写的是什么啊？这里是指难民到达中心的意思。这上面有俄语，还有乌克兰语，我估计科隆市的意思，应该是科隆市政府呢贴出来的这欢迎中心。然后我们再看看黄色的这是什么？这里写的是为乌克兰逃难的难民准备的最新消息的意思，这也是一样的，上面的字都是一样。科隆市上面红的地方是科隆市，就是说这个地方呢是科隆官方的一个站点，就是专门接待乌克兰难民的啊。大家可以看看，这是德国第4大城市科隆火车站，就是科隆最主要的这个火车站了啊。它周围的环境大家自己看看到底怎么样，不用我说，大家自然可以对比我们中国的火车站，对吧？这里是德国的警察的车，警车，有各种各样的警车在这里，应该是大众的，还有奔驰的车都在这。我不知道他们是购买的还是那个汽车厂赠送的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我还见过保时捷的呢。
我记得啊，20年前在中国，如果是警察开这种警车，想都不敢想。现在呢，每个警察局都有了，派出所也有，在中国我说，而且很多是国产车。我这次回去看呢，我们老家工程呢，有些是开那个电动车了，现在2座那种电动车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从火车站出来之后呢，我就沿着科隆的大街走一走，给大家看拍拍科隆的街景。这是一个大的那个家电的连锁店，电器连锁店，很大的，有几层楼。这个应该是优衣库吧，对吧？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们现在已经是秋天，深秋到冬天了，从气温来说也可以算冬天了吧。而且大家可以看到，没有一个人戴口罩的，对吧？因为德国应该说所有的那个防疫措施都解除了，没有什么防疫措施了。上期我跟大家说过了，从阿布达比到法兰克福的飞机上面，空姐都不戴口罩了，而且飞机里面很多人呢也不戴，只有我还有2、3个其他旅客戴了口罩，其他都不戴。我发现呢，特别是那个西方人或是西方文化的人，特别排斥戴口罩，不知为什么。我真的不理解，反正我全程都戴口罩，而且今后我出门我也会戴。大家相信吗？这条街呢是德国人气最高的步行街之一，应该是排得进前5的吧。好，这里右边呢有个无家可归者，也叫街友。大家注意看街头走的人啊，街上走的人，其实很多应该是有移民背景的，不是那种土著的德国人。这里又有一个乞讨的街友，我发现可能像这种是专业乞讨的，我每次上街他们都在这儿。有纸箱的，右边有纸箱的，估计也是有乞讨的人，他刚刚走开了。左边这里呢是小米体验店。我继续呢往科隆大教堂方向走。这步行街它有卖各种各样东西的，既有服装的，也有食品的，也有什么奢侈品店，反正什么都有。还有专门卖那种甜点的，那个什么糖啊、饼啊这种，还有什么巧克力啊。比如说左边这个店就专门卖甜食的。你看这里又有一个乞讨的。反正我每次从我们家走到那个火车站，都能看见10来个左右的那个乞丐、无家可归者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德国的那种无家可归的或是流浪汉，还是没有美国多。美国啊，在某些街道，它是一个连一个的，好多人搭着帐篷在那个街边，把那个街都堵了，或是把那个人行道都堵了。德国还没有那么夸张，我不知道未来会怎么发展啊。目前还没有那么夸张。德国被美国薅羊毛，又加上俄乌危机，还有这个通货膨胀特别严重，所以德国人的生活水平直线下降，很多人可能连账单都付不了。左边这个又是个乞讨的，也就是呢，可能无家可归的现象会越来越严重吧，我估计。我又拍拍它，这有个 H&M 店，右边的是卖那种餐具的 WMF， 也是德国一个品牌。像杰克琼斯啊这种是服装店，大家也知道。所以这条街你看集中了各种各样的店。左边这样应该也是卖什么甜食的吧。还有前面左边那个 MediaMarkt 也是德国的家电连锁店。右边又有一个人在乞讨。我觉得像德国这种步行街啊，都变成了乞讨一条街了。其实我也不明白那些人为什么在街边乞讨啊，一天到晚坐在那里，我觉得那么冷的话非常难过日子。叫我做这样的事情，我肯定不会去做。大家注意吗？我认为哈，德国人穿衣啊一点都不时尚，对吧？
如果说时尚，我还是觉得东亚的人穿衣服比较时尚，是不是我有偏见？我不知道。这又是一个乞讨的，而且乞讨的人一般都会养一只狗，可能跟他作伴吧。他还骑着车呢。还有，我发现欧洲人呢，他们女的屁股特别大，有的看着呢都有点胖。还有黑人的女的也是，他们的那个臀部啊比较发达。反正就这样了，因为是礼拜四嘛，所以不是特别热闹，冷清。你看，他穿着短裤，然后上面穿着冬天的夹克，穿什么衣的人都有，好像。总体来说，大家都穿得比较朴素，德国人很少有特别时尚的人，可能因为他们身材比较臃肿吧，穿什么都不好看，对吧？这个女的好像应该是个穆斯林之类的吧。她说：“请给我吃的东西吧。”她上面写的啊，那纸板上面，也就是给钱给她买吃的东西。像这种，我觉得可能是有组织的乞讨。左边这是双立人的那个专卖店。以前新冠之前，大多数都是中国人来买的，因为当时的中国游客特别多，他们还专门在这种地方景点附近开了这种专卖店，主要是针对中国的。他们还有专门中国的会中文、会汉语的那个服务员或是导购员。我觉得很多是华人或是中国人自己开的吧。好，我们到科隆大教堂前面的广场了。这个看着啊，我觉得特别危险。我每次经过这里，我就怕会掉石头下来。这里是那种艺术家画各种各样的国旗，乌克兰的国旗总是特别显眼，因为他看着国旗，有的人会扔硬币到那个国旗上面，每天啊可能都能挣不少钱呢。反正我觉得科隆这大教堂呢，给我非常压抑的感觉，我老担心它会崩塌下来啊，压死人。这里有台湾的，你看，我一直在找中国大陆的，也是找中国的，没找到。阿尔巴尼亚的、德国的、斯洛维尼亚的、古巴的，最后我们看看中国的，这里是中国的吧，对吧？终于找到了，那个艺术家不在了，可能走了吧。前面又有一个艺术家。如果天气好，他们画这样的国旗一天，真的，我有次看了很多硬币啊。这里你看，很显眼的乌克兰国旗又是在中间，就表明啊，整个社会的氛围啊，就是比较同情乌克兰的啊。从这种小地方你就可以发现，真的啊。还有比较有讽刺意味的是，在这个科隆大教堂，也就是在耶稣基督面前，左边这里有个乞讨的妇女，我发现没有一个人给钱的，大家都非常冷漠。这个人看上去有点像吉普赛人。战斗机。战斗机特别响，听到很多次飞来飞去了，是不是要有战争啊？我又往火车站方向走，去拍一拍站前的景象不是景色，没有什么景，就是景象。又有一个人坐在，应该是一对情侣，还是一个男的，一个年轻仔。这一对老夫妇还给钱给他了呢。然后我们看右边这儿，科隆大教堂二战的时候被炸的情景，应该是被英美联军炸的吧？英美法国的联军炸的。
谈不上同情了，就是纳粹德国他做了很多孽，所以被炸了，那怎么办？只能说是报应了。哦，科隆大教堂它的规模特别大，800多年来一直都在，每年每天都在那个整修了这里完了，然后呢就整修同一栋建筑物、同个教堂的其他地方，反正呢这样一直在周而复始，永远整修不完。我记得是当时我们的那个德语老师告诉我们的，就是科隆大教堂。科隆大教堂是永远也不能完成的施工地点。夏天的时候，在这个台阶上面，非常多的人在这里坐着，喝啤酒的，什么抽烟的、抽大麻的，在这特别多的人。这是一个非常人气高的地点，在科隆，还有很多人在等火车，因为德国的火车站里面它是没有座位的，所以大家都在外面等火车。这是站前广场。这个科隆火车站其实历史已经很悠久了，有100多年历史了。大家发现吗？就是德国这里的脚踏自行车特别多，而电动的自行车或是电动助力车非常少，跟中国根本没法比。我们中国几乎呢自行车都消失了，对吧？取而代之的就是电动的助力车。所以从这方面来说，我认为啊，应该算比德国更先进了。从电动出行方面，德国肯定是赶不上中国了。你看，这那么年轻的一个20多岁的小伙子，也在这里，他们俩也在这里呢乞讨，或者是当街友。这个老人红衣服，这个也是乞讨的。我觉得他刚才这个红衣服的应该也是德国人，可能他的退休金很少，所以只能乞讨来补贴家用，否则呢不够用啊他的钱。你看，其实像这些老弱病残的人，有些德国人挺惨的，还没有乌克兰的那些难民好。这2个人也是，我觉得哈，我再拍拍，我觉得不是那种醉汉呢，就是懒人吧，或者有心理疾病的人。一般的年轻人应该不会这样坐在这街边等的啊，等人家施舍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秋风扫落叶。德国没有中国那么多那个打扫卫生的人，大家自己可以看到。我们好像我们国家媒体宣传，西方你看总是特别干净，人很讲公德，到处都没有垃圾，很干净的。大家可以看到的，这是德国的日常啊。我没有特别去拍特别脏的地方，就是这样。这是德国的火车站，难道不是普通的地方吗？对吧？就是人多的地方。我们看看对比一下，如果是比如说广州南站有这么脏的地方吗？我估计没有吧。即使有风吹，也不会有那么多垃圾啊，什么树叶啊，对不对？而且大家可以看到，这2个流浪汉的地方，它的周围的墙角啊，可能很多都是什么口水呀，或者是大小便啊那种痕迹。像这样的人，我不知道他接下来的大半生该怎么过。我们还是在科隆大教堂的旁边，因为中国的防疫没有放开，所以从中国大陆出来的游客非常少。我回想起来，疫情之前，在德国这种那个旅游点的地方，很多亚洲人呢，大部分都是中国大陆出来的人，因为从他们说话就知道。而现在几乎见不到了，所以这疫情呢，对中国的影响非常大。说真的，我心里是非常着急的，因为好像全世界都放开了，只有中国可能就是这个动态清零，目前是放不开的。我不知道将来该怎么办。这里我不知道为什么有那个救火的车在这里，消防车，我真不知道发生什么啊，不知道。那有北京酒楼、中餐馆。这个科隆大教堂还是非常雄伟的，但是它颜色呢太黑了，我感到非常压抑。不过它的大门还是非常漂亮的，毕竟呢，像这种石头的建筑啊，还是有很多的美感。好了，又从远处呢拍拍科隆大教堂这大教堂之前的广场。
现在特别冷，冬天更冷。它这里风特别大，不知为什么，可能与它的建筑有关吧。真的冬天在这里特别冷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整个德国的气氛，从他的政客到普通的民众，我觉得还是比较挺乌克兰的，专门设立乌克兰难民接收点。哎，怎么说呢？德国人要这样，我们也没有办法，对吧？苦了我呀，我是纳税人。那好吧，朋友们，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